以中部地区的地形为灵感设计的名古屋百鸟庭园。从玉月山流出的水汇入木曾川，最后流向伊势湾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来到了热田区的百鸟庭园。这里是名古屋市以最大规模而著称的日本庭园。现在我们女子大学生来介绍一下这个百鸟庭园的魅力。这里是沿着库川而来的。以前这里是筑木场，为了建筑名古屋城而设计的，作为放置木材的场所保留下来。3.7公顷以水池为中心的池泉回游式的日本庭园。这里是水流的源头筑山。这座庭园以中部地区的地形为灵感，模拟了发源于玉月山的木曾川流向伊势湾的自然景象。今天我们和松永小姐一起来走走看经典路线。接下来麻烦您了。从玉月山流下的水经过瀑布向下流去，流入西府时，水流变急，变成了木曾川。在百鸟庭园沿着下游散步，景色非常美丽。现在我们来到了溪流溪谷。松永小姐，请问这里是一个怎么样的地方呢？这里是以木曾川的上流为灵感而设计的，通过生动多样的岩石和树木，能观赏到四季变化的景色。水流变得平稳的木曾川在这里与长良川和伊斐川合流。这里是水琴窟，有3个窑的水琴窟十分罕见，每个水琴窟发出的声音都有所不同。让我们来听一听吧。那么，让我们来听一听中间的。让我们来听一听最后一个吧。每个音色都有所不同，令人心情放松。拥有3个窑的百鸟庭园的水琴窟在日本十分罕见，请务必来听一听。百鸟庭园的红叶很有名，有大约1500棵枫树已经开始泛红了。这里是河流流向大海的地方，景色非常壮观。请问这里是根据什么灵感做成的呢？这里是以伊势湾为灵感而做成的，展现了日本庭园中大海的景色。在庭园的中央有青羽亭的茶室，以百鸟飞舞的姿态建造了茶室式的建筑。这里是青羽亭的茶室之一，吉江轩，采用了圆手床的形式，使用了枪丸太这种木材，营造出了开放宽敞的氛围。这里是作为主房的大厅，主室有10叠，次室有11叠。在这里可以欣赏庭园的风景，除了茶室，还可以作为结婚场所使用。
在青屿亭，每个月都会举办市民茶会，大家都可以一边欣赏风景，一边品茶。除了茶会，这里也用作举办婚礼等，希望有更多的人能使用青屿亭。百鸟庭园从地铁名城线神宫西徒步10分钟，开园时间上午9点到下午5点，闭园日每周星期一。在百鸟庭园，你可以欣赏红叶、灯光秀和雪景风情。期待大家的到来。